Hello，各位金牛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金牛座的朋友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我们一样呢会有12星座的开场讯息，提供给大家作为生活小贴士的参考，好不好 ？OK 好。首先呢，我个人会感觉最近呢这2到3周呢，金牛座的朋友们某部分的人你们可能会运动量提升比如说原本没有什么运动习惯的人，这2到3周开始培养一些新的运动习惯。有一些人呢，你们会去买一些新的跑步鞋，甚至是运动袜等等之类的你会很讲究这种运动的装备，甚至去加入什么健身房的会员OK 就最近呢这一股动能呢，会让你真正想要动起来，然后去从事这样子的活动跟运动，好吧 OK 好，那第二个要给这个金牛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这2到3周我个人会感觉橘色蛮适合这个金牛座的朋友们，你有可能在这2到3周会特别去跟这个柑橘类的东西有所接触，比如说柑橘类的精油啦或者是比如说香氛啊、蜡烛啊等等之类的就是橘色或者是柑橘类的东西，我觉得都蛮适合你的好，那第三个要给这个金牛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这2到3周呢，我个人会感觉某部分的人你们会对于这种豹的花纹，那叫豹吗？就是那种豹纹吧，对，豹纹比如说豹纹啊，或虎斑纹啊等等之类的，比如说这个有什么东西啊？比如说就是因为我看到的就是这种图形有可能是这样的衣服啦、裙子啦，或者是比如说地毯啊、装饰啊等等之类的你会特别喜欢所以最近呢，你可以尝试用这种豹纹啦，或者是虎斑纹啦等等之类的都很适合你。像这种老虎啊，有那种假的老虎皮可能你也比较喜欢这一种 OK 好，那以上大概没有其他的开场讯息，我们就准备进入到这一次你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好吗？首先呢，这2到3周你的挑战牌卡是宝剑骑士，这3组能量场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权杖4 OK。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样的讯息，希望透过传讯者我来告诉金牛座的朋友们。那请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你能量场上面的呈现跟细节 OK 请稍后哦。OK， 行，我觉得金牛座的朋友们这2到3周呢，有很多是跟你自己对于自己的，比如说自我形象这样形容，比如说自我形象，或者是你对于自己身份上的认知是在一个重组的一个阶段，好吧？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些细节。首先呢，在过去的能量场当中，你抽到的是宝剑国王，抽到的这个是圣杯骑士，然后还有这个圣杯5 OK 这3张牌卡呢，在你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呢，我个人会感觉曾经有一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事件、梦想或目标，它非常有可能是幻灭了，或结束了，或者是不符合你的理想，或者是让你觉得有一种期望上面的落差比如说感情也好啦，事业也好啦，或者是比如说你想要创业的这个梦想也好然后呢，这个圣杯5加这个圣杯骑士象征的是圣杯6，就是过去这个而且特别它又是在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呢，我会觉得你可能会一直认为我不知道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够找到适合我的工作或者人生目标，或者是比如说感情对象，我想要的感情的模样到底是怎么样？我觉得这个是你在过去能量场正在思考的 OK 然后呢，在这样的状况当中呢，我也会认为这个宝剑国王呢，坐在这个像是书房里面的正中央嘛我会觉得就是因为过去这个你暂时找不到目标，或暂时找到你这个自我形象，或你未来的发展蓝图是怎样的过程当中呢，我觉得呢，你有很多时候没有花时间去做一些内心的探索。OK 所以造成可能这个目标为什么谈这场恋爱会失败，这个创业会失败，或者是比如说这个工作会失败，你顿时又失去了一个方向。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宝剑国王有一点像是说这一次你好像有点想要下定决心，我决定好好去探索一下，比如说创业这些书就有点像是这个行业的比如说发展或者是比如说这个行业你应该要具备什么样的东西，或者是比如说在这个恋爱的学分当中你要去修到什么样的学分或者是你在对于自己人生目标你要去钻研这些你真正想要的去探索的，去问你自己，跟你自己交流的地方。因为来到现阶段的能量场呢，你抽到的是星星牌卡，还有钱币5，然后还有这个女祭司这3张牌卡呢，这个钱币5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呢，在这样子比较冷冻的这个状态这个就是像冰天雪地我就讲说，暂时你在这边所谓的这个目标或自我形象，就比如说我在感情当中，我想扮演什么样的恋人的角色，我在这个人生目标，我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这个状态呢，暂时来到现阶段的能量场，它也是冷冻的，就是你还在摸索，你还
还在探寻。因为呢，这个星星牌卡跟女祭司哈，你可以注意看一下哈，这个女祭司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呢，你在一个比较低调的状态，或者是比较跟内心对话层次的状态，或者现阶段能量场会增多。那这个星星牌卡呢，把这两个圣杯倒掉的意思就是说，你决定放下过去这些就是比如说像这里哈，这个圣杯二也是倒下的，这两个圣杯二也是倒下的，意思就是说，你决定再也不要重回到过去这种重蹈覆辙啦，或都是选相同类型的这种感情对象啦，或者是明明就知道这个就是行不通啊，你还要用头硬撞啊，类似像这样，你决定抛弃这些所谓你过去认为就是你过去认为对你来讲是一个好的选项的人事物，你反而呢会开始去静静的去思考，问你自己说，为什么我会在这样的状况当中啊？因为呢后面这个非黑即白的这个柱子呢，我觉得有一点像说打破了你觉得我一定要这样的人我才可以，我一定要这样的工作才符合我的目标，我一定要有这样的身份我才能怎么样？我觉得你在慢慢打开对于你过去认知的这个枷锁或牢笼或者是框架，因为你来到这边呢是一个挑战牌卡宝剑骑士，这个象征的意思就是要冲破这些重围，冲破这些旧有的信念框架、认知或身份一些这个上面的这个转换 ，OK 哈，所以我觉得呢，你正在这个过程当中去把旧的把它送走，然后把新的慢慢迎接进来，但是这中间过程当中可能有一些磨合，可能有一些你自己要去思考的，在现阶段能量场都还在徘徊着哈，因为在未来呢，你抽到的是圣杯八，还有宝剑七，然后还有这个是战车牌卡 ，OK 哈，这个圣杯八呢，象征的意思说你已经准备好了，你要出门了哈。这边有两个圣杯八，象征的意思说你要出去找你的圣杯二了 ，OK 哈，你已经把你自己滋养好了，你自己知道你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你回头看，意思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你已经开始能够理解了，哈，有些时候呢，鞋子不合脚啊，你硬要买回家，它再漂亮都没有用，所以你开始准备好要往外走，想要呢付出这个行动，去找到真正适合你的对象，或者是你的人生目标，或者是放下过去这些根本就不适合你的状态，你愿意哦？你注意看哦，我刚没有看到这张牌卡哈，你看哦，你是不是偷偷的把书搬回家，对不对哈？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他们特别哈，有些时候我在传讯，他们会要我特别提什么样的用词，就是因为它前后是有关联的哈。这个书啊，就有点像是你在这边哈，经由这些思索、探索、自我对话之后，你找到了其中的宝藏 ，OK？ 所以呢，带着这些所学、所知、据我自己去深入了解之后呢，你来到未来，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权杖四，就是真正你内心所想。你看到这边有一堆书，你做完这些功课，做完这些梳理之后，真正适合你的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它就会出现了，而且呢，它会倒映在你的生活当中，成为一个很稳固的人事物留在你的身旁。所以我个人会感觉这2到3周呢，其实金牛座的朋友们，我觉得这个反思、这个过程、这个反刍，或者是这个你应该要能够去突破的这个状况呢，我觉得会对你未来蛮有帮助的。因为宝剑骑士通常在你的挑战排位的时候象征的意思是说，这个东西没有人可以帮你，你只能帮你自己哈。你如果没有自己去突破这个关卡的话那会变成是说呢也没有人能够有能力或有力气去帮你就是突破这样子的状况 OK 哈。来，我们来看宇宙验证牌卡，宇宙验证牌卡会验证我刚刚讲的这些能量场上面细节跟一些关键点哈。来，在过去的状况当中，你抽到的是宝剑国王跟这个权杖九 OK 哈。你看你这个宝剑国王验证宝剑国王是不是坐在这里对吧 OK 哈。所以我才跟你说宇宙验证牌卡要来用，要来看 OK 哈。你要怎么样去运用这些讯息呢？你看权杖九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看这个宝剑国王他呢正在看左右有点像是什么左看看右看看的这种感觉就有点像是说呢在过去这个状况当中，你并没有注意你周遭的环境所带给你的讯息。好，我必须跟金牛座的朋友们讲，你这一次的双重能量场的含义很深，你可能要多听几回。意思就是说，你在身处在过去这样子的交手相关状况人事物的时候，你没有去思考为什么这个人会来到我的生命当中，你就默默进去，然后就演了一出戏，然后结束，然后就觉得自己好像很恍惚，怎么又结束一段感情，怎么又结束一段合作？但是我搞不清楚为什么这些事情会出现来到我的生命当中，到底是为了让我学习什么？所以呢，相对的，你就会觉得我人生试了这么多段感情，试了这么多尝试这些创业或工作，为什么我依然找不到我的重心跟方向？这个就有点类似像这样 ，OK？ 那这个权杖九呢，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燃烧了你自己你看这个像飞蛾扑火一般但是你没有去思考为什么这些环境跟这些事件还有这些人事物要为你带来的这个事件的话你飞蛾扑火也没用啦，你只是葬身火海而已 ，OK 哈。所以来到这个现阶段的能量场，你抽到这个是圣杯国王以及这个权杖七，圣杯国王跟权杖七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好。
如果假设我现在认命的哈，我不要再飞蛾扑火了哈。所以呢，你注意看到这个权杖七啊，有一点像是说，在要下一个行动走向权杖八之前呢，我决定敞开自己的心胸，好好去疗愈一下，去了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内心真正想要的是什么，符合我的理想是什么，我的需求是什么，我到底想要干什么？这个就是你敞开心胸，开始愿意去思考，然后暂时不要轻举妄动。所以来到这个现阶段这边呢，你的挑战牌卡是宝剑骑士嘛？你看你这边就有一个死亡牌卡，所以我才会跟你说，这个关卡要靠你自己去冲破它才行。你一定要有个翻身，你一定要有个改变，这个就是你对你自己的形象的认知、目标的改变，还有能够去无存菁的这个状态。OK 哈，然后这边有一个吊人牌，所以我才会跟你说啊，这个状况你必须要花时间去思索，你才可以找到这个太阳以及这个钱币三。好，这个钱币三象征的意思说，给你有一个更好的合作环境或合作对象，或者是更适合符合你的人生目标或你的身份的这个形象哈，在未来是可以找得到的。但是前提是你必须要停留下来，置之死地而后生，自己去冲破这个关卡。所以在未来这个状况呢，这边是一个 justice， 这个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在过去你做完这些功课之后哈，你会得到一个公平的对待。所以我才会说，来到这边你要有一个公平的对待，象征的意思说，你就是去做这些怎么讲改革之后啊，那相对的不适合你的人或机会，它本来就会离开，真正适合你的人，他就会被显化在你的生命当中，好吧哈？所以呢，他们要我跟你讲哈，这个公平正义也象征的有失有得，你要自己能够去衡量，什么东西是你真正想要，什么东西是你真正不想要的，那你必须要在这2到3周，那想办法去把它想清楚，好吗？好，金牛座的朋友们 ，OK 哈，好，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不好意思，掉到地板上哈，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天使跟宇宙最后有什么样的讯息，希望透过我来传递给金牛座的朋友们。来，这张牌卡叫做向往跟嫉妒哈，他们要我告诉金牛座的朋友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你要好好去思考，你的目标是因为你向往这个目标吗？就是说大家都觉得应该要嫁一个好老公，嫁一个有钱的最好 ，OK 哈。但是后来你发现，你真正内在的需求可能不是这个权，可能不是这个钱，到底你要的东西是什么 ？OK 哈。所以你要去思考一件事情，你是不是因为别人这样子有，所以你也想要有 ？OK， 可是这个东西可能第一你可能拿不下，第二可能根本不适合你，第三可能适合那个人，但是呢拿到你的手中的时候，你就觉得你可能没有办法掌握，所以他们要请这个金牛座的朋友们重新去思考一下，你对于这个你人生的新的形象跟目标或人事物，你想要留在身旁的 ，OK 哈，你终究只是向往吗？还是你真正的想要拥有它，适合它 ，OK， 或者是它也适合你，好吗？所以这个你可能要去思考一下下。好啦 ，OK 哈，好，那以上呢，这个就是要给金牛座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啦。那我觉得你这一次的双周哦，其实说实在的，我觉得你应该要好好跟自己进行一场诚实的对话，因为我总觉得哈，这张牌卡就是有点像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放假的时候，就有点像说。你有点像是吃碗内看碗外，所以你永远都没有办法感到满足，或者是觉得说不行，那个我也要，这个我也要，这个我也需要哈，所以会变成是说你手上拿了很多，但是你却拿到的可能都不是适合你或你不要的 ，OK？ 那你拿那么多要干嘛呢？是不是这样说？金牛座的朋友们 ，OK 哈，好了，祝福你啊，金牛座的朋友们，非常感谢你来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会喜欢，那我们就下一次再见喽，拜拜。